严重的。分别有信奉自己所信奉的妈祖信仰。好、哦，有些安江因比龙信信南江吼，委员将这处人员吼，江因来甲帮安祖为江来做一个参拜参礼。谢谢安吉荣庆安公将技术人员委员，谢谢大家辛苦啊，辛苦，谢谢。我们刚刚讲到漳泉的部分，对，其实在如果北部的朋友有到庆安公里面做一个参拜，就会发现说他有公共漳州及泉州的妈祖，是因为其实早期漳泉械斗很严重，你想说这个要合适公共真的很难很难，对，但是在庆安公这边做到了这一点，甚至把所有的妈祖一同在我们那边做一个奉祀，我觉得象征了一个民族的融合，民族的一个和解，让这个环境啊，大家是越来越昌盛，越来越好。对，人家说啊，人甚至活动圆满的人啊，齐聚之后，事情才会做得更长远、更久。是，我相信。来看到咱吉普车馆顶个。妈妈们啊，也是很贴心，相救好，这样也是非常虔诚。那现场的朋友呢，在观看热闹的同时，也要注意你们的安全。好，现在来到我们现场的是我们的基隆聚乐社。其实就像我刚刚讲到的，早期啊，对，台湾宝岛在发展的时候，由南部的部分，早期在宝岛在发展的时候啊，由台南埔城吼一路这样由北部往北去做一个发展啊，所以呢，当时南宫北部啊，那我看到是好样，那谁，所以好样，那我有来学乐器，对，所以。龙宫山太子，好，我们就参与现场的直播，一起分享出去。现在来到我们庙前的是咱基隆聚乐社，欢迎。真的是非常的棒。
咱帮朋友嘛做一个场内。麻烦现场的朋友呢，我们往后面退一点点，谢谢你们的配合，感谢。来，两侧的朋友稍微注意小心，那个帅气啊，会闹，哎，老会老低哦，哎，老会老低。是的。好，现在来到我们庙前呢，就是我们的三太子。非常比较少，就比较特别啊。是，我也是第一次看到。对，我觉得
在一场这样子镇灵板桥慈惠宝岛的热闹活动当中呢，看到各宫庙的神将及每位人员啊精锐进出能搬出来的宝都搬出来了，就是为了这一场热闹的盛事，把最好的一面呢展示给在现场的朋友观看。所以我们也要感谢这些友工对这个活动的支持。只是在这一场全台湾的妈祖盛事啊，我真的觉得说，一场活动是靠大家的力量，每一间宫庙汇聚而成。早在一年多前开始筹备这场盛事，到今天哇，还看到哇这些成果的演出，我会觉得说哇，真的非常非常的辛苦，对，非常辛苦。但是我们也看到很棒的成果，我们现在现场看到的信众、民众、观众，哇，都是络绎不绝，一直一直的涌进来。对啊。因为亲临现场看的气氛就是真的非常不一样。恭迎到咱家人，家人妈。